嗨，大家好，我是 Aaron。最近在比特幣社區發生了一件事，全球頂尖的一批密碼學家和開發者突然聯合發起了一個叫做 BIP347 的提案。他們甚至跑遍了全球的技術大會，去懇求整個比特幣社區，請把16年前中本聰禁用的那行代碼重新加回來。一行被中本聰當作漏洞廢掉的代碼，為什麼在16年後的今天會被大家當成拯救比特幣生態的救命稻草？當年中本聰到底在害怕什麼？而如果這行代碼真的被解封，比特幣是會走向輝煌，還是會毀於一旦？其實追根到底，就是比特幣未來到底應該保持現在的樣子，還是繼續進化？好，今天我們就來聊聊這個話題。我們先回答第一個問題：中本聰當年到底為什麼一定要刪掉這行代碼 OP-Cat？很多人第一次聽到 OP-Cat 都以為它是一個特別複雜、特別強大的功能，其實恰恰相反，它唯一會做的就是把兩段數據拼接在一起，這就是它全部的工作。那麼問題是，一個只負責拼接字符串的小功能，中本聰為什麼要刪掉它？不是因為它本身危險，而是因為它和另外一個複製的功能組合在一起的時候，會產生一個非常致命的問題。它可以讓一個最開始只有1字節的小數據，只需經過幾十次重複組合之後，膨脹到接近1TB。注意，這裡最可怕的不是數據變大，而是攻擊者幾乎不用付出任何成本，他只需要發出一筆很小很小的交易，驗證這筆交易的節點卻要在內存裡生成一個越來越大的數據。即使放到今天，這依然會是一個麻煩。而如果放到2010年，大多數電腦只有幾 GB 的內存，對於剛剛誕生的比特幣來說，這是一個不能接受的風險。所以中本聰沒有去修補它，而是把 OP-Cat 這個功能刪掉了。從2010年開始 ，OP-Cat 就一直處於禁用的狀態。當然，故事並沒有結束，因為16年後的今天，那些曾經讓中本聰擔心的問題，很多已經有了解決辦法。也正因為如此，開發者們開始重新思考，如果當年的風險已經不存在了，那是不是也應該把這件曾經鎖起來的工具重新拿出來？而最新提出的 BIP347 提案，就是為了回答這個問題。好，解決了安全問題，我們再來看一看，為什麼這麼簡單的一個字符串連接工具，能讓比特幣擁有像以太坊那樣的智能合約的能力？這就涉及到了比特幣發展史上一個非常核心的概念，叫契約。我們看現在的比特幣轉賬，本質上只是一個只認鑰匙不認人的瞎子。只要你擁有某個地址的私鑰，你把地址裡的比特幣轉給誰，轉多少，分幾次轉，比特幣的網絡節點一概不管，它只驗證一件事：私鑰簽名對不對？當然，這種設計讓比特幣絕對安全，這完全沒問題。但某種程度上來說，它也確實有點太原始了。而所謂的契約，簡單來說就是給錢加上使用條件。比如，我可以給我的比特幣設定一個契約，這筆錢雖然在我的錢包裡，但它被限制了，每天只能提取5%，或者必須轉給指定的继承人地址，甚至如果遇到黑客攻擊，我可以在24小時內撤回。大家看到了吧？這不就是智能合約的雛形嗎？而要實現這種契約，比特幣的腳本必須有能力在轉賬時讀取並檢查這筆交易自身的各項細節，比如轉賬金額、目標地址等等。在2021年最近的一次 Taproot 的大升級之後，比特幣引入了秀尔簽名算法。密碼學家們發現，如果在腳本內部能把交易的各個零散字段，比如版本號、金額、目標地址，像拼圖一樣拼成一個完整的消息，並計算出哈希值，腳本就可以直接對這筆交易的未來去向進行邏輯約束。而要把這些零散的交易字段拼起來，需要的恰恰就是 OP-Cat 這膠水一樣的功能。它可以做到，只有符合我設定的條款，這筆錢才能被花掉。當然，它真正的威力遠遠不止於此。我們把這件事再往前推一步 ，OP-Cat 最讓當今加密世界興奮的是，它能為比特幣帶來真正的 Layer 2終極方案 ZK Rollups 零知識證明。如果你對零知識證明的細節感興趣，可以參考我的這期內容。大家知道，現在的比特幣網絡每秒只能處理幾筆交易，經常擁堵，手續費極高。市面上雖然有很多號稱比特幣 Layer 2的項目，但如果你仔細看他們的底層邏輯，絕大多數本質上就是一個多簽錢包。你把比特幣打給幾個節點托管，他們在侧鏈上給你發等量的代幣，依靠這些侧鏈顯然不是真正的去中心化。那麼真正的 Layer 2應該是什麼樣子呢？它應該是像以太坊的2層網絡一樣，在鏈下處理成千上萬筆交易，然後把這些交易打包生成一個極小的零知識證明 ZK Proof， 提交給主網。主網只需要花費極小的算力去驗證這個數學證明，就能確保鏈下千萬筆交易的絕對安全。但要做到這一點，比特幣主網必須具備驗證零知識證明的能力。而驗證零知識證明底層依賴於一種叫默克爾數的數學結構。這期提到的概念有點多啊，大家不要被這些概念嚇到，其實一點都不複雜。默克爾數的驗證過程極其簡單，就是拿左邊節點的哈希和右邊節點的哈希拼在一起，再算一次哈希。
只要能不斷拼接並計算哈希，就能在鏈上證明一筆交易確實存在。大家注意到了嗎？又是拼接。由於沒有 OP-Cat， 過去比特幣主網幾乎無法高效地完成這個拼接動作，導致在比特幣上驗證 ZK 證明極其艱難，成本高昂。而一旦恢復了 OP-Cat， 主網腳本就能以極低的成本驗證默克爾樹證明，進而實現原生的 ZK 證明驗證。這也是為什麼像 Stockware 這樣專注於比特幣 ZK 擴容的頂級團隊會跨界來到比特幣社區，全力推動 BIP347 提案的原因。因為只要這行代碼被解封，一個兼具比特幣極致安全性與以太坊100倍擴容能力的全新生態就真的有可能落地。好，我們花了一些篇幅來介紹相關的背景，其實核心只有一件事：解鎖 OP-Cat 就能釋放比特幣真正的威力。好，那麼到這兒你可能會覺得，既然 OP-Cat 這麼好，補丁也加上了，為什麼社區還不立刻把它激活呢？其實這才是我們今天要討論的核心問題。在比特幣的世界裡，技術永遠只是一半，另一半是社會共識與治理哲學。圍繞着要不要解封 OP-Cat， 比特幣社區現在分成了兩個旗幟鮮明的陣營。第一種觀點，我們可以稱為古化派。這派開發者和信仰者認為，比特幣最核心、最無可替代的價值，恰恰在於它的簡單與不可篡改。在他們看來，比特幣的定位就是全球的數字黃金和終極結算層。黃金需要跑智能合約嗎？黃金需要複雜的擴容嗎？不需要。黃金最重要的屬性就是穩定、安全，規則千年不变。古化派認為，任何對底層代碼的修改，哪怕看起來再安全，都會增加攻擊面。以太坊之所以經常發生智能合約漏洞被攻擊的事件，就是因為它的底層太複雜了。如果把複雜的邏輯引入比特幣主網，一旦出現未知的化學反應，損害的是比特幣作為全網基石的信用。他們主張，代碼越少，風險越少，保持現狀就是最好的保護。而另一種持有进化派的觀點的開發者，則從可持續性的角度提出了隱患：比特幣的減半機制。大家知道，比特幣每4年減半一次，區塊獎勵最終會無限趨近於0。未來支撐礦工繼續投入算力維護網絡安全的主要來源，將不再是系統發行的比特幣，而是用戶支付的交易手續費。進化派認為，如果比特幣只作為死板的數字黄金，鏈上交易頻率将會變得極低。那麼隨着區塊獎勵枯竭，礦工的手續費收益將不足以維持高昂的算力成本。一旦算力大幅下降，主網的安全性就會遭受威脅。所以必須通過像 OP-Cat 這樣的改進，開啟原生智能合約與2層網絡，讓大量的去中心化應用在比特幣生態中繁榮起來。當海量的交易在 Layer 2發生，並且定期向主網支付驗證手續費時，才能為比特幣提供長久健康的安全保障。總結一句話就是，比特幣究竟應該是像黄金一樣保持絕對純粹、堅不可摧，作為整個去中心化世界的終極結算基石，還是像一個充滿生命力的系統，去擁抱最新的密碼學成果，承載更龐大的去中心化金融生態呢？技術從來沒有絕對的對錯，只有權衡與取捨。或許比特幣最迷人的地方，也恰恰在於這種極度的克制與漫長的博弈。哪怕是一行看起來百利無害的代碼，想要重新回到主網，都需要經歷全球各種密碼學家與社區無數次的反复論證。好，那麼在你看來，比特幣未來應該選擇繼續做純粹的數字黃金，還是擁抱進化，解鎖更多的可能性呢？歡迎在評論區留下你的看法。好，如果你喜歡這期內容，別忘了點讚訂閱。我是 Aaron，我們下期再見，拜拜。